就是那条搁浅的小鲨鱼，刚放到水里没有几下呀，就奄奄一息了，可能是长时间缺氧。咱们给做一个胸部按压、人工呼吸，看看有什么效果。很多朋友啊，看到抢救鲨鱼就会点亮了小红心，因为人的心是善良的。喜欢抓海鲜、吃海鲜的朋友，双击加上关注，带你一起赶海抓海鲜玩喽！嘛，这两天天气实在是太好了。刚来到海边的时候，遇见一个小八爪鱼正在晒太阳，然后见了我以后，一头扎进了沙子里边。好多老铁见过他钻水瓶，却没见过他握沙。有的兄弟们进来了，反手就给主播点亮一个小红心，而有的老铁反手就给主播加上一个小小的关注。很多小哥哥小姐姐啊，问我吃皮皮虾的时候啊，皮非常的难剥啊，怎么处理啊？今天就给大家带来一个小方法。首先你要有一个皮皮虾，一把小剪刀，先把它的头给它用剪刀清理掉，然后再把它两侧清理掉就可以了，简单实用。兄弟们，上巨货了，上巨货了！觉得一斤重的扣个一，两斤的扣个二，三斤的扣个三，看看出来了，我的妈呀，这么粗啊！你们喜欢户外农村抓鱼的，关注我一下，关注双击，看我直播，马上直播，正在直播中，关注双击。